大家掌声有请。可以动吗？那是吗？好，可以啊，都可以随意。大家好，哎呀，就是非常忐忑，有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聊一下我做的一些内容。我叫宁慧，然后我知道我们那个什么，就是那个沙龙的广告上面说是与混沌世界对话的国际新闻记者，然后我一边准备一边在想说，我哪里能够跟这个混沌的世界对话？顶多只能说跟这个世界。尝试对话的时候产生了很多混沌的内容，所以如果待会说的东西太杂或者太偏，请大家随时的跳出来，然后问一些，因为我也收到大家的报名表上的一些我提了几个问题，大家的回答包括对我的问题，我觉得还是非常一针见血，大家问题提的都特别好，觉得肯定会很难达到这个预期，所以随时我哪里说的不对，请大家跳出来。我对接着赵老师的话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很慢慢的变成一位国际新闻的记者。我之前在香港中文大学念完新闻之后，2011年那个时候国内的媒体处在一个境况下，然后我就去了那个联合国，先是联合国，然后是乐施会 Oxfam， 是一个国际组织，然后待了大概一两年之后，国际组织 NGO 在国内也是处在一个需要权衡一下的地方，后来还是很想做记者，然后就很想说找一个方法，然后去欧洲念了书，一边念书一边做一些独立相对独立的报道吧。一开始是给一些英文的媒体写一些中国的事情，因为他们会很希望看到中国人来解读一些他们看起来很奇怪的一些事情。那一边写，后来我一边开始给中文的媒体，而且是中文不一样的语境的，大陆的呀，香港的呀，台湾的媒体写一些发生在国外的一些事情。然后我主要是因为我的兴趣有点散，所以我会写很多不一样的东西，我会写当代艺术，我做很多当代艺术方面的东西，然后我会写党派的政治，就是欧洲很多国家党派政治也挺复杂，然后我会跑到档案馆里面去，我会去难民营，我会去就那些比方说会去支持新纳粹的党派的那些民粹的势力在欧洲也很多，所以我可能会去采访或我自己经历的，或可能也只是按头剖析出来写这样的东西，所以现在慢慢就是停留在这个地方。其实很长一段时间我还蛮焦虑的，不对，其实我是一直很焦虑，我是焦虑型人格，所以我无时无刻很不焦虑，就在想说我做东西会不会太杂。但是还好，我现在之前一直合作的这个财新世界说的团队愿意在国际新闻这个领域里面加大一些投入。如果大家对中文媒体有了解的话，可能会看到国际新闻对于中国媒体而言，中文类的媒体而言，并不是大家会花很大力气去做一个部分的内容。所以，还是很开心能够在这个领域做一段时间的。这一次分享呢，我刚刚为什么说我觉得我的对话很混沌，我想给大家看一张这个照片。这张照片是我在莫桑比克的，就是跟我一起的摄影师帮我抓拍一张照片。那个我背的那个袋子上面是荷兰语，它写的是说这是鹿特丹的 the best beer， 鹿特丹的全世界的最好的啤酒。这个袋子是我当时在鹿特丹住家附近的一个精酿啤酒馆的一个口号。然后，但是我人在南非的一个国家，然后那个地方可能就是，怎么可能会有精酿啤酒？然后怎么会想到说鹿特丹这个城市的全世界最好香槟？是全部组合在一起，包括我自己作为一个中国的，说实话，中国女性的记者，在那个场合下整个混在一起，其实蛮能表达我所说的那种混沌的状态。所以说，我挑了三个。案例这一次分享，一个是在刚刚那张照片的，在莫桑比克，就是南非，那边那个国家，那个国家在南非上面，然后大概跟土耳其、跟新疆差不多那么大小，那国家很穷，应该是全世界最穷的几个国家之一，然后很大的一个特点是有很丰富的自然资源，自然资源包括宝石、矿产，也包括覆盖这个国家一半以上的，木头、林木，热带的。木头，那个木头里面有一种中国人特别喜欢，红檀，红木家具，所以然后它有港口，所以它整个港口就是非常适合，大概很多年前，好几个 decades 之前就会有中国商人就到最一开始一个叫贝拉的港口去买木头，
这件事情就后来逐渐变成了一个情况，就是中国是当地木材的90%都去了中国，然后中国呢现在是全球最大的木材的进口国，80多个国家给中国提供木材，尤其是珍贵的木材，因为中国在90年代就禁止在中国森林里面找这些珍贵的木材，所以就往外面去散发出去，然后90%还80%以上的莫桑比克的木头都是盗伐的木头，所以我就基于这个基础，然后想要去看一下莫桑比克的林业的一个情况。当时就想说，我当时的策略是说，我很想要接触到这一个行业里面的每一个角色，包括它整一个林木业在当地的情况，它本身的行业，这个行业在当地有起来吗？当地的伐木工是怎么样的？当地的家具业，当地的他自己的一个产业。那然后就是中国的介入，那中国介入会跟什么样的机构产生交道？政府不同的政府，劳工的环境部门的，森林保护部门的国家公园的，那跟当地的村民，跟当地的中间商还有什么就是什么卡车司机还有就各种各样的，就是我的企图心是说这一路人我都想每个人都聊一下所以我在莫桑比克大概待了2-3个星期，就是从南走到北走了一圈，到了就是首都这样的地方，还到了就是说贝拉港口是第一个到达的港口，那个港口的人就会当地人会哭着跟我说 It's horrible， 那个森林都没有了，但是然后在我去到当地的中国人的社区会跟我说哇太恐怖了，我们这边的商人有好多好抱怨，你快点跟我们来聊一聊，就是整一个是完全隔开的，那一边哭着跟我说太恐怖了，这个世界太恐怖，这个什么森林的破坏被中国人都破坏光了，那个妇女也同时会告诉我说他根本就不知道，其实莫桑比克的森林资源破坏最严重的源头根本不是中国商人在那边砍红木，而是当地的那个农业，以及他们会把木头自己砍下来烧炭，就所有的就你当你跟所有不同人联系的时候，就发现他们的会发现大家的知识和大家的 perception 完全隔在自己的空间里面，所以那一趟下来就会有一个蛮有意思的很多的一些故事，所以这一个是莫桑比克的这个故事，这个故事大家可以你知道这故事大家可以在卫报上读到，因为我发在那里，然后中外对话上面也可以读到，但是我觉得很高兴能够跟大家分享的是说，当你读到一篇文章的时候，它只是一个很 concrete 就一个故事，但如果我们有机会待会多聊一下，会发现可能是事实上我还有很多其他的经历无法在一篇文章里面表现出来，所以还 我希望会蛮有意思的。然后第二个案例发生在就是最富裕的一个地方之一，就是法国加莱。加莱是那个英法隧道那个入口，是一个港口城市。那边有一座难民营，我可以给大家很迅速的放下这个难民营，我后面拍的片子，这样很快就能知道这个背景。瑞士的小伙子跟我说，这是个美丽的地方。我遇到每个人都有很沉重的一份故事，他们面对的战乱，家乡给他们带来的不安全感，他们对欧洲的渴望，这么强烈的生活的场景，真的可以在1-2个星期之内全部撤离掉吗？About 200 people succeed every week to cross. When it's a traffic jam on the highway here, succeed to get into the trucks. Sometimes smugglers drive them to parkings 200 kilometers from Calais. And these are all new. These fence, they were built last year, you say so? 路边那些白色的栅栏是用来提防加来的难民的。这座法国北部的城市有一个叫做丛林的地方，住着来自非洲和中东的许多难民，他们想从这里偷渡去英国。最近法国政府下定决心要将它从地图上彻底抹去。今天的加莱丛林是什么模样？如果没有了丛林，难民们又将如何安身？我带着疑问从布鲁塞尔出发，想要找到答案。现在进入这一片临时搭建的帐篷区，这应该就是丛林了。丛林里生活着来自不同国家的人，他们常常聚在一起，其中苏丹人最多，占了40%。这一片是苏丹难民聚集的地方，他们每天晚上都会尝试着去英国。
When I came to Calais, I try every night to UK. People say UK is help you to learn because you know a little bit of English. It is help you to learn quickly. Yeah. Unfortunately, when I go to Paris, you may face a lot of dangers and sometimes you are going to break your hands or your leg, yes, because you are jump on the lorry. Yeah. If you can climb, you can go to England. You go. I can. 穆罕默德今年17岁，他离家逃难是因为一只骆驼。يعني جمل بتاع العرب جاء دخل في الجنينة ومنه أكل شبه و...أثناء ماشي مات جنب الجنينة وهذه الجمل أكل الشجرة السامة وقالوا لنا إما نشيله إما تدفع الدية هنقتل ابنك أو نشيله معك يكون راعي للبهايم وكذا زي كذا قررت إنه أخرج من السودان وأجي لأوروبا وهو مكانيعني هو آمن ومكان الهجوم واو very fresh and what do you think now you're here it is yes a really safe place and place of human rights yeah but it's Now we are in jungle. 丛林成了他们赖以生存的地方。虽然缺少基础设施，雨天恶臭弥漫，依然有各种餐厅、小卖部在简易的棚户里经营着。This one? Really fresh. 难民们还自己搭建了教堂和清真寺。Do you know how many people live here? I don't know. Do you want to know? Yes, I want to know.Maybe. So some people say there's 10,000. 10,000? Do you believe? I don't believe. Too many. Maybe they don't give me chance to learn. I think they will. Just slowly. Slowly? Takes time. Yeah. 很多人像穆罕默德一样带着对英国的憧憬来到这里，但丛林更像是这个梦想的尽头。How long have you waited? 4 years. You waited for 4 years. And you couldn't get to England in that 4 years. Yeah. 我遇到每个人都有很沉重的 一份故事，但说实话，这份丛林，容纳下的那些故事，要真的比每一个人的单个的故事要厚重很多。很难想象，真的，你现在看到现在的这么强烈的生活的场景，你会觉得真的可以在一两个星期之内全部把这些撤离掉吗？撤离开始后，穆罕默德只想去英国。他与1500多名未成年的孩子们一起，暂时住进了政府提供的集装箱里。穆罕默德说，他有表亲在英国，这有可能会增加他进入英国的可能性，但最后的结果谁也不知道。England's finished, so you must go to another city, and we will do fingerprints in France.从10月31日起，丛林将彻底消失，不再会有另一个丛林了。所以，这是很经典的一个欧洲难民营的一个故事，但是是丛林是比现可能大家听到更多的是前两年的那个叙利亚难民。那这个丛林的难民的问题有怎么说呢？有点像是叙利亚难民现在遇到所有的问题一个缩影，它在这个地方存在时间已经很久了，所以就这个案例你能看到一些就是关于难民这件事情有很多矛盾之处，有很多可以 debate 的地方，然后一个短片只能展现一个模样，所以我们待会可以也多聊一下。然后那个是难民营的一个案例，然后第三个案例我想带回到就好几年前的一个 case 是在中国，我当时做了一个南水北跟另外一个美国的跟我差不多大一个也是一个女生记者，我们两个一起把那个南水北调的东线和中线走了一遍，
男生比较大都知道，不用解释，就是世界上最大的那个什么，觉得哇，既然南边有水，北边没水，不如把南边的水往北边调，就是很简单一个思路，然后就发生了。然后如果说可能停留在历史和政治课本上的时候，就感觉不到这个工程的浩大。当你一步一步走过去的时候，就会发现还是挺夸张的。但我可能会把我待会分享的东西会放在说在丹江口，那边是个水库，是中线，就是黄河，长江再往上，汉江的那个一个水库。那个水库为了南水北调，又有重新，扩展了一次。它以前扩过一次，大概在60年代。忘记了，就是很多年前扩过一次，但是在最近又为了南水北调重新又扩张了一次。那我们在当时我看到一些就是那个水库移民嘛，就我们很熟悉这个概念的一些景象，我觉得把它拿出来做比较，因为这样的话跟这样三个 case 的那个区别都会比较大，可能有一些可以值得思考的地方，就是非常不一样的 case。 所以我很努力的找了一些关键词吧，这三 case 连在一起。这个是在莫桑比克的一个中国的木材堆积场里面，这个就是刚刚看到的那个加莱难民，然后这个是丹江口水库那个水库移民当时发生时候的一个场景。我想用几个线索然后串联一下，跟大家分享几个我看到的一些可能不能在文章里面体现出来的东西。这个是在那个莫桑比克的北部的一座城市的一个木材堆积厂里面，这个厂的厂长非常想要把这整一个行业做得更规整一点，所以他很想要投入一些做大的投入，然后把整个做法更规范一些，但这很难。但是等我到那个厂里的时候，发现那个厂里是没有任何的运营的程度，因为去的时候并不是那个木材，不是旺季，是一个旺季开始的时候。走进去的时候会看到一大片菜园子，然后这位我没有放他近照，他远一点看，这位中国的派过去的一位经理吧，就非常自豪地说他从国内把这些蔬菜种子都带到莫桑比克，然后花很多心思把它种起来，然后震惊当地村民。当地村民说：“哇，怎么可能？就我们这个地怎么可能种得出来？”然后就很自豪，然后就各种各样都有，尤其最多的呢，辣椒，就是超多，因为我记得他是四川人还是哪里，就种了很多很多辣椒。然后我当时住在欧洲，买到这些辣椒干还挺不容易哦，就带了一大袋这些辣椒干回去。然后我也在他们那个厂里住了一个晚上，就是在那边吃了一顿晚饭。那顿晚饭呢，这道菜就是让我犹豫了大概2个小时，就是在想要不要吃。这是穿山甲，穿山甲肉，就是我当时的心里非常挣扎，我在想说穿山甲肉，你们都吃了。我要是不吃，你也没要吃掉，我要不要尝一口？就挣扎很久很久很久，最后面终于忍不住好奇心，我实在是好奇心太重，我真的觉得我不应该吃，但是我还是就是忍着吃了一口，真的没有任何的，就是跟你能够吃到其他肉类没有什么任何区别，就没有必须要去吃穿山甲这件事情，真的没有这个必要。但是我之前在去这个厂之前，在另外一个城市也跟在当地住了很久的中国人聊过一些。我发现吃穿山甲肉这件事情其实代表了很多东西。他跟我说中国人喜欢吃那种山老龟乌龟，到了之后花大价钱去买，当地人就没了，就乌龟就没了，就找不到了。以前就很容易找到大乌龟，然后后来就没有了。然后他跟我解释了一下为什么要在非洲生活而不去其他国家生活。他解释了一下那个阶层的，他可以在非洲作为一个上等人生活，那所以他可以拿到珍稀的食材，他的身边的佣人啊，或者说清洁工啊、司机啊，所有他都是他有黑人在照顾他，他们管他们叫小黑。所以大家可以考虑一下这个心理，这心理我觉得也是这盘菜为什么会出现的原因，就是说，他们的解释是说我们并没有药啊，他们送上来。这个解释，这个对这个食物的解释也是我听到对那个木材的解释最大的最对他们来说很 convincing 的一个道理。他们把最好的原木到我拿到我的门口，难道不要吗？真的，我如果按规则做，只能砍到那种就是卖不出价格的原木，那村民送过来，我难道不要吗？就是
真的是这个逻辑是通的，在这个买和卖的商业逻辑里面。所以要我觉得中国人在非洲的故事有很多的层面，所以有一些思考是可以放进去的。这个里面就是说是谁在，就哪些中国的商人和投资者在那里跟怎样的人合作，形成怎样的社群，然后会有怎样的，他是怎样去 process。 所以这个是从莫桑比克的一盘菜。我问一个问题吗？对，你刚才说这个他为什么选择来非洲，是由他的这个阶层决定的，是指他在他的国内对应的一个阶层吗？还是他觉得他如果去欧美国家，永远都不可能成为欧美国家的上等人。那他在中国的竞争也导致他在中国无法成为上等人。那他到莫桑比克，发现这国家虽然什么都不好，但至少空气好，吃得好，然后自己还能成为一个上等人。那就是在他眼里看来，是不是有一个，比如说有一个，比如说排列，比我更好的人去什么地方生存，比我更差的人去什么地方生存？他大概会有这样一种非常朴素的一个排序。对，我觉得挺朴素的，但重点在于说我要成为上等人，就我要在一个我能够成为上等人的地方生存下去，我不管，我就是，而且这样挺好的。但其实，所以当地的中，但是这只是我只是接触到一部分的中国人在当地的社区里面，这是非常莫桑比克中国人到的很早，非常复杂，然后里面有各种各样的情况在。那可能我接触到就是这几个 case， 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一些考虑吧，对吧？那我再说另外一个食物，刚说食物嘛，就是这个刚在那个什么难民营的片子里面看到，这个是难民营，那个加莱难民营是这样，是没有人希望他们在那里。但是作为法国人、英国人这种相对而言，就你也不能把他们一脚踢出去，所以就也没有在难民营那个地方给难民有足够的设施，所以他们一天会提供一顿午餐，那顿午餐就是非常简单的土豆啊、一块小面包之类的，他们可以去吃一顿，但第二顿就要自己解决，然后就会有哇，加来有多少难民就有多少志愿者，同志们。那里面充满了，尤其是英国人有非常强的志愿的那种传统。我应该有放一些那个志愿者那个仓库的那个图片，大家应该待会可以看到。但是他们选择的那个食物的方法就是在那个丛林里面就搭了这么一个那个什么厨房嘛，然后这里面就是油或者水，然后面就把它煮到半熟之后，然后再加一点那个什么，在旁边蘸那个什么，对，蘸这个番茄什么的，然后这是他们的家常菜，然后我问他们觉得这个菜做起来跟家乡的那感觉差不多，会不会挺像，然后觉得不是很像，并且他们在家不做菜，就大家可能没有意识到，就是那个难民里面都是男生，就是99%都是男性，而且都是年轻男性，18到25岁之间的，就是欧美在欧，尤其欧洲人在讨论难民问题的时候，会把它当作一个 male problem， 因为这后面牵扯出来难民所有的，包括他们在欧洲的性侵犯的，说他们是强奸犯，他们是怎样怎样，他们把难民归罪于归为罪犯的同时，会意识到它是一个男性的问题，很有意思，就是说那女性呢，就是难道这些国家没有女性吗？就是如果再把这个 picture 再放大一点，就会看到说，我的这个采访主角是个他说他是17岁，其实我不知道是不是17岁。那个小男孩，他就是几年前他妈妈说你可以去试试看 survive， 那他妈妈为什么没有去？他有很多姐姐妹妹都没有去，因为只有男性会被 encourage 去找一个更好的出路，但也有男性，也只有男性才能够真的是经历，因为他整一个从非洲中部慢慢慢慢爬上来，然后又要过地中海，然后那边也有蛇头，然后整个边境是被标价的，然后每过一个边境要付一笔钱，那个蛇头的钱不一样，最贵的就是这里了，就是英法之间，然后他们想去英国，因为英国有他们的社群，到了苏，然后英国你不用带 ID， 英国现在不用带 ID， 所以你可以有更好的可能你非法的情况生活下去。 anyway， 这一就是食物本身也是，就是我想把它放在这里，这是另外一圈，然后我们后面可以再考虑一下。这一个老奶奶是我在那个丹江口水库遇到的一个case， 然后她
其实他们当地社区就是因为水库移民是一个很热的东西嘛，就会有记者来。其实他们是，每天都有人告诉他们千万不要跟记者聊天，千万不要跟记者聊天。但他就是我们在聊一段时间之后，还非常主动就请我们去他家坐一下，然后可以看到他家的情况。这里还有个，这个，他请我们坐一下，你知道，就中国人好客的那种，他肯定会想招待你一些东西。但他家他坐上去之后，能招待我们的是2瓶瓶装水，就是他原来是农民。他是住在村庄里面，他有自己的田和菜地，然后移民出来之后，就是有可能你觉得他的那个情况是变得好转，因为他有公寓住，特别大的公寓。但是我照片没有拍到的是他旁边那个公，之前有一个出现了一个那个事故，是因为那个插线板就那个什么引起了火灾，但是就没有特别，不是说整栋烧过了，就那个房间都黑了，就相当于说他整一个。你知道他整个公寓的工程是非常值得去问询，但重点在于说他没有了自己做，就是 process 种地然后每天做什么这件事情的他的 identity 他的身份完全被换掉了，然后他现在只能依靠自己子女外出打工带来钱，这样每天过下去，但他不知道做什么，每天没有任何的事情可以做。所以他们是从丹江口的农村被迁到丹江口的那个市区的旁边，郊，相当于市郊，对，有点像市郊的地方，不算特别市中心。Okay. 我是不是待会可能还有一些更多的图片可以看看他们的生活的场景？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也是食物吧。对，就是跟可以再联想到难民的食物和联想到那个莫桑比克的食物可以联系起来说一下，想一下，我觉得他最痛苦就是没有菜地去种田，然后他们也有分到地，但是不是很均匀的，并且可能因为你，我家也是农民农村，不知道大家就农村里就是你的菜地的那个肥沃程度和你的它是不是农田很重要，并不是说你这边有块地了，就是他现在是农村户口还是城市？哎，我好像问了这不好意思，这个 case 细节有点太久，2013年，我不记得了，我应该问了，好像是变成就是集体有一个集体户口还是怎样，我不是很记得了，不好意思。我在就是这个第一个 case 第一个线索是食物，然后我想牵一个相对稍微抽象一点的话题，就是贫穷这个话题。因为我原来在那个 Oxfam 工作，所以 Oxfam 是做贫穷抵抗贫困的一个这个，我不知道怎么去形容这个机构，所以我有的时候会，之前的一些经历，后来在当记者的时候，可能有一些反思，蛮有意思，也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是我在莫桑比克遇到的一个，它是一个运输工，他每天会骑着这个自行车，早上6点多钟骑3个多小时到那个林地里面的村民呢会，他们那边是怎么砍伐木头的呢？是他不是一次性把那木头砍下来，他先第一年把树皮给就是先画一个圈，让树皮死掉，那这个木头就死了，然后第二年再去用那个斧头，就那种斧头把它砍掉来，砍下来之后呢木头倒下来了嘛，倒下来之后你没有办法去弄它，然后你就还要挖一个洞，然后跳那个洞里面去，然后再把就挖一个大洞跳里面去，然后再把木头截开之后再把一块一块再把拿过来，然后两个人用镰刀把那树皮去了之后，然后再就无数的劳动力之后，你最后面能拿到这样的非常非常原始的这个木块，然后这个身边都是他的孩子，就是就不是所有了，但这边都是他有7、8个孩子，都是男，他自己，而且他自己其实才30多岁，40来岁，40岁不到，他每天骑3个小时车去那边，然后再骑3、4个小时车把这个拿过来，大概能卖个1美金、2美金。给当地的做家具的做家具，这个地方，我在这个地方是一个那个国家的家具的集散中心，就是它完全是一个那个你知道木匠的整个工作也是非常的简易，就是它这个是当地的林木业的一个现状，所以这个然后这些
哎，我要说，你说他三个小时就运，就刚才照片也这么些是吧？对，然后就是到这个地方，这个村庄是他要去的，他每天要去，他没有办法，他只能运这么多。你骑着一辆自行车，你根本没有办法运更多。然后还不太会卖得出去了，就是因为它不是什么好木头。然后对，因为那片林地是他的吗？还是他是？不是。其实林地理论上是属于国家的，但是你作为一个原始村落，你不觉得木头怎么可能归你呢？木头就是我们的啊。他没有这种观念。对，当然没有啊，木头就是大家我应该索取啊。然后其实大家其实他们对森林什么样的概念是没有概念的，他觉得我想怎么用怎么用。因为，所以也会，你知道那种，刀耕火种的一些情景，我在东南亚，比方说在老挝好了，如果你是春季去的话，老挝全都是在烧山头，那这边也很类似，会把木头就一把火烧了，烧了变成炭，炭是当地非常重要的那个一个物资，是会有买卖，我们可以取暖，可以烧菜，然后也会把木头烧掉，然后变成田地、农地这样，对。这个就是产出那个木头的一个地方，这些都是十几岁的吧，十几岁的孩子，然后有个人他，哎，我是没有放的，啊，好吧，不好意思，我图太多了，弄完成，哇，那这个，这有问题，有没有觉得很奇怪？他带的那个什么？这有问题。好，想问一下，哎，你问，那个木头是他们的主要家庭收入吗？对于有一些村落，就这个村落是在我待会。我可能还有几个 slide 可以看得出来，这几个村落是就是在那个林区里面的，对于他们来说是的，他们来说就是，怎么说呢？莫桑比克不是一个贫瘠到没有任何，因为你既然有森林，其实相当于说你是有一个自然资源在，相当于说你可以去，有椰果，然后地里面有一些树根是可以吃的，然后果子会长出来，所以你是有个最基础的充饥的这么一个过程。这个我也是想，为什么我想提贫穷这件事情是想提的这一个，就是我会碰到很多在那边的中国人会跟我说，他们管当地人叫小黑，然后他们就非常的火，非常非常真的是由衷的生气，因为觉得我在这边建厂，我在这边建木头厂，你可以过来打工，你可以赚最低收入，然后你们这么懒，你一拿到工资的时候就懒，黑人懒可能是大家已经看到很多，就是会有很多不同的故事来说这件事情，他真的是觉得由衷在想说，哇，你拿到工资就是喝花天酒地，你要先喝两三天，喝完了之后再过来，你也不来上工，然后你就是好吃懒做，没有技术，完全达不到标准，然后就是我们明明带来了这个给你有经济状况的有补助的东西，你却没有好好利用，是有个很强的这样的一个想法，然后就是我在就是。有一个经理，因为我聊比较久，然后我觉得我有一点底气，想跟他说，我们算一笔账，就是说这个小黑他每个月的工资最低工资$67，就是这是国家规定的最低工资啊，每年会涨的那么一点点，够不够他的开销？就是其实当地的物资是很贵的，其实一笔米就各种你要用的东西算下来是完全不够的，就肯定不够。那其实是。可能在理解贫穷的时候会想说你穷，那你是不是拿到一笔收入你就会渴望另外一笔，你会尽可能的往上面爬，是这种感觉是吗？就我觉得我们可能是有这种觉得人穷志不短是不是，是有这种概念。但是你再去想一个时候是会发现说，因为可能会我可能会做 NGO 工作，可能相对敏感一点，就是说其实当你永远无法摆脱贫穷的时候，你不可能，就是你拿到这样的工资也无法对你的，你不能把孩子送去学校，你不能去医院，就是没有医院来救你，你没有任何可以改变你生活现状，你不会死掉了，对了，你有吃的，你可以去森林里面挖点树根吃，这无所谓，然后不会特别糟糕，然后你也可以生很多孩子，因为孩子是劳力，这整一个循环是非常恶性的，就是你单纯的是去说黑人懒。是一件非常不把其他的 context 考虑进去的一件事情，所以对，这是贫穷的一个，就是我在这个，这些就是被抱怨。这个恒星是一个一家公司，我到了之前刚刚被当地的政府惩处过，然后我就特地去看了一下，还挺难的，就敲门就是还是混进去了一下，然后这些他们被抱怨就是。
因为我后来还是亮明说我是来采访，然后就要求有一个正式的采访，就跟那个什么工人有一些对话，然后对话的时候这个时候他们是说的是说都很好，有很大的改进，因为政府是说这工厂里面没有任何的基础设施，没有厕所，也没有什么工作服，也没有什么，就所有的都没有，然后正式采访的时候他们就一副一切都 OK 的样子，但等我们出来的时候离这里很远的时候，大概有四五十个人就追着我们去，追着我的车子说，我一定要告诉你这个情况有多么糟糕，怎么样克扣工资，然后怎样我就算今天手被绞了，第二天还要来，然后不给我任何的那个什么医疗的补助，我家里死的人都不让我走。但是你要跳到我刚刚说那个从中国商人的视角，觉得这人怎么这么懒，就是你会觉得其实都可以圆得起来，但是就处在一个完全无法合作的一个情境下面，包括其实当地政府是。你说这种意识差距，对，取决于哪里？取决于哪里？从哪里出现的这种意识？对，我觉得这个问题真是可以，真的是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解答这个问题啊，但我觉得是说，有点像，我不知道用什么词语来形容，我不想用。你想象一下，这是一座完全就是没有现代商业或者说现代政府的一个没有基础设施的这么一个社区，然后70年代还在打，就是还刚刚独立，就完全在打仗。我在的时候还在打仗呢，我好可怕，我好怕，我后来好后怕。我在那个什么国家公园，其实他们反对派在打仗，然后我车子开过去后，第二天我的那个 fixer 跟我说，你知道吗？我们后面那辆大巴上面被人放了一个人墙，有人后面有人在我们后面死，哇！就真的是得下来，就是想象下，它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基础，没有任何的原则和没有任何的市场。那当中国人说去，哇，这里有好多我们可以买的东西，那他那么相当于一个非常粗暴的进入这个市场，然后很快主导整个市场。没有他，我只遇到一家邻居有资格卖给欧洲木材，那家邻居根本经营不下去，因为他的那个标准太高了，相当于说，然后对那个村民的培训，或者说对当地技术工人的培训投资太多，完全不可能，不是 sustainable， 他完全是因为是瑞士的一家教堂在后面一直在投资下去，才有可能说有那么一个能够 meet 到那个有个Forest System Certificate 那么一个标准的一个机构。所以你想象一下，当你一个取和夺的东西变成一个非常粗暴的一个时候，就会有一系列的后果。那我能够看到这种相互的这种非常隔得很开的这种交流，我觉得就是那种非常粗暴的最一开始的那种做法。可以说是一种双方都是很极端的观点，是吧？这一方是很极端的、很原始的极端，另外一方面是很极端的那种很原始的剥削性的资本主义观念，早期资本主义观念。对，商人 trader 的，就是因为他并不是那种企业家，不能把他想象成那种 entrepreneur， 他不是去建立文化的，他是去获利的，然后那个获利也是一个很真诚的一种获利的需求，就所以说这你我觉得不能够特别简单的把那个责任就直接推到两边，然后其实是一个，这、就是一个就是思路和思路体系和体系撞击的时候就变成了一个恶性循环，然后恶性循环到最后就是说现在没有办法跳出来，就是整个我觉得采访到最后整个情况就是说没有办法就没有办法结束，因为它循环太厉害，尤其是红木家具现在在国内卖不出去了，为什么呢？其他的故事。当地有工会吗？难以想象。有负责劳工的政府机构。啊，就像中国工会一种，还是像美国工会一种？肯定是中国的。反正也不像中国工会，也不像美国工会，就是会有，他们会就工人会联合起来去寻求政府的负责劳工的这个部门的协助，然后负责劳工这部门就是我刚刚说会去把那个厂关了，我给你关一两个星期，勒令整改，相当于是群体性事件，使得政府往给厂商施加压力，一点点压力，
这个压力不会带来实际性的后果。然后厂商也学乖啊，厂商会去找一些中间的人，他会找当地的中间人横着他跟那个政府直接沟通的地方，所以政府可能一个电话只能打到他的律师，他在当地有个律师，就是那不会有那么。那像他生那么多孩子，当地会有类似宗族之类的组织？就是我感兴趣的是，那些工人是一个一个原子来对厂商和对政府，还是他们是有基层的自治组织的，就形成组织的面对厂商？或者中国人在这边开厂，他是从谁那里拿到资质的？但是跟政府打了交道以后，他跟政府打了交道，就是一开始中国人只是去买木头而已，后来开始买下可以运营林区的资格，那林区有大小运营的那种资格是跟当地政府买下来。中国这边会抱怨说，哇，贵死了，贵到我完全没有利润，我只能就是用各种各样的办法。然后其实那个当地的森林法是很好的，因为它是葡萄牙殖民时期的森林法。但很逗的是说，我碰到一个，我忘记他的父亲是可能是后来决定法，他可能因为是葡萄牙语，他拿到一页说，哇，这页完全看不懂，扯掉。就最后面在确定这个国家的法律的时候，就会你就知道说他整一个运营的他的，就我这个是说我们刚刚在那个村庄好像就在大概这个位置吧，就这一些画起来都是林区是可以合法去砍木头的，然后中间那一块是一块那个国家保护区，然后现在所需要的红毯就只有那个国家保护区里面才有一点点，所以大概能知道一下这个密集的程度。这个也是想解释一下当地贫穷的一个点。这个是一家水泥厂，就是穆桑比克第一家水泥厂，是中国人去投资才有的。为什么要投资水泥厂呢？到可能下面还会有一点，是因为我在那边从一个城市到另外一个城市，大概中间要坐车坐十多个小时，就而且那个路是，我待会给你看一下，路是非常非常不好的。然后就是为什么不好呢？是因为运木头的车子连年就是一年每年都在那边那个路上面去过，然后那个路没有人修，每年修的时候就会把一些土再往上面堆一下，那没有办法，就是整一个 again 这个是一个循环。贫穷 sorry 好像。跨度又跨回那个什么丹江口水库这边的贫穷的概念啊，我刚刚其实有提到，实物简单就过了，就是当你完全没有，当你作为农民没有田地之后的贫穷的概念是说他对啊，他是谁这件事情已经没有办法没有着落了。那他可能说他只能寄希望于下一代，他的子女在外面打工，那可能寄希望于说我这一代的已经只能这样，那下一代会怎样。那我刚刚在那个莫桑比克是说你这代是这样，你下一代完全没有办法跳出去，因为你就是被 trap 在那个没有流动性的社会情况下。那当然莫桑比克是个极度贫穷的国家，中国不一样，中国是在快速的发展，那它可能代际之间的可能性会更强一些。被动的城市化之后的生活，但这个再跳回，不好意思，我好像跳得太快了。再跳回那个丛林难民营里面的这个贫穷的概念在于他一无所有，他已经放弃家人，他相当于已经不可能再有任何回家的那种愿望，他是想要像你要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生活。那他想要的是希望，他觉得欧洲是希望，或者说英国是希望，或者说 London 是希望，或者说 Steve Jobs 是希望。所以他们在怎么说呢，就是丛林这个地方有点像是这个逃难入侵的一个有点像尽头的一个地方。他觉得很多人从四面八方到意大利不觉得不够，我要到这里，因为我要去英国好像就是变成了一个 concept。 他不觉得他可以在欧洲其他地方再继续下去，但他到这里，我这是我非常个人一个体会，我个人的一个理论是说他们非常适应于逃难的这种那个生态。他在丛林里面的这个丛林难民营跟旁边加来法国城市，或者说就只有一个小时距离的巴黎是完全不一样的生态。你想要，大家应该对巴黎有概念，你想要融入巴黎简直就是哭，就是法国社会你想要融入，或者说这是很难的。
很容易的就是找到你的兄弟，就是兄弟不是姐妹，就是都是兄弟，逃难路上的兄弟，在扎一个营待下来，有基础的食物。那个我采访的那个小男孩跟我说，这里跟家里真的是没什么不一样，家里还打仗，这里不用打仗。因为他本身的也是那种非常基础的一个扎帐那种，你知道这种非常原始的那种村落生活，跟这里生活他是有相似度的，他是觉得他可以至少停留在这个地方，然后他可以其实丛林里面有非常复杂的环境，因为他本身他并没有那么开心，他是一个白天生存下去，晚上偷渡，然后偷渡引发的蛇头黑帮，然后我记得我从丛林出来坐火车回布鲁塞尔的路上，我后面是一帮也是从丛林逃出来的一帮难民，听他们就是在聊天，是因为说他们里面有一个谁吸毒了，另外一个谁被另外一个帮派给直接打死，然后他们直接逃出来，可以想象到里面的就是在我尤其是我在的采访那采访之后那个星期就有另外一组记者，其实是记者还是他的一个摄影师被强奸，另外被打，然后就是其实是遭遇非常不好的情况。丛林就是我觉得丛林这件事情真的，丛林这个词可以形容它的复杂程度。那它相当于是绝望和希望混在一起，那它其实是绝望的，对吧？他家里已经，他觉得他在家里可能想象一下，比莫桑比克我们刚看的情况更糟糕几百倍，因为比方说苏丹好了，一直在打仗，几百万人就是一直，你很可能就随时会死掉。就是你摆脱贫困，摆脱拥有希望的那个想法是说去欧洲。那到达那个加莱丛林这个时候，你就已经觉得这个希望已经是到达一个巅峰了，但你或者就完全绝望，或者就说我就这样吧，就在这里。就是很多人在丛林里面待了很多年，大家都不会说告诉你真话，他说哎呀我上星期才来，那可能那个人在里面生活了四五年，就是这是一个他们能够 survive 下去的地方。那当然这个丛林已经没有了，就是被完全清空，但是好像最近又听说陆陆续续有人过来。丛林是一个，因为它地处的那个时间，它的那个点在英法交界那个点，我就觉得我肯定它肯定还是会有人来的，因为我们刚刚聊的那个什么希望啊、路径啊，对英国的概念，它终归还是会汇聚到加莱这个地方。我在加莱，丛林清空那些人怎么就回家了吗？不会，他们被散布到法国各个小的难民营、小的收纳的地方，然后法国会慢慢的 process 他们的申请，一般不会被遣返，遣返很贵的。就对于法国社会而言也是很贵。我很想说一下，就是希望这个词，在说这个，他就是他是我在那个丛林遇到最后一个，就那个时候我遇到他的时候，整个丛林就是我们刚看那个乌烟瘴气在放火和在已经完全烧焦的那一天，我碰到他，然后就他的朋友说这他是个聋子，我还以为是真的是聋子，我说哇不行，他不知道，他帐篷马上被烧了，我应该告诉他，他不聋，他完全他可以跟你交流，但他是那种。就是我从来没有遇到这样的人过，就是他非常的平静，就是平静到一点点情绪都没有，他可以跟你慢慢的聊，他可以坐在那里几十分钟跟你说我不记得我几岁了，或者说我大概在路上四五年，我可能25也可能18，我不打算走，我知道他们要把丛林烧走，我什么都没有，他们来的话我有个背包我就会走掉。他的帐篷干净到我就是非常非常整洁，你看他捡来的木头的大小都是一样的，然后他的真的，我真的觉得他是一种，然后他朋友告诉我，他其实去到了英国，没有人知道发生什么，他又回来了，然后就你想象我觉得他真的是我到现在为止唯一碰到一个，就是希望这件事情已经在他的脑海里面完全抹掉，就是或者说发生什么，或下一步会发生什么。有什么计划，或者说有想做什么，或者说学什么，学语言，学法语什么，这些所有就是动的东西完全就没有了，很可怕的。就真的遇到这样的人的话，我不知道，因为我写这篇文章的时候就想把这些细节放进去，但是 anyway 难民是另外一个讨论，就是写难民的事情很容易引发更多的那个争端，但这个是我碰到最让我觉得希望这件事情，当你真的完全没有希望的时候，我就是
他这个样子，然后我这辈子不想成为他那个样子。然后这些就是我想说的一些简单的故事，然后可能再回到我作为记者这个角色，可能因为我说了大家很多的问题都是跟记者这个行业相关的，那我接下来几个那个什么这个就是那个志愿者的仓库。哇，对，特别大，我在里面晃了半小时都直接走迷路，真的特别大，来自世界各地，日本的、韩国的、英国的、美国的那个捐赠到丛林的物资全部汇集在那里，然后重新整合派给难民。所以你知道难民他们是可以活下去的，但也仅此而已。那你刚才说就是 jungle 里面可能不是很安全，那志愿者们怎么保证自己的安全？他们不住在 jungle 里，但就是说他就是白天出现，对，白天出现晚上就回到离 jungle 大概20分钟车程的另外的 camp。志愿者们也住在 camp 里面，因为志愿者们经常，我常常去看的时候，他们就在练瑜伽，特别 hipster， 就非常有意思。我其实特别想做志愿者这个题目，后来也没有机会，大家就私下聊，就真的。然后他们就也是年轻人啊，我们就基于另外一种社会形态。他的目的是只是维持他们的生活，还是帮助他们去维持他们生活？也有一些是试图给予一定的援助，法律援助啊，或者说比方说在丛林那个拆除前一段时间，就有一大堆律师在当地给他们派那个一张纸，上面写明他们的权利和怎样，就是一定要让他们把这张纸留在身边啊，怎样怎样怎样。所以那些就这一些基础的东西，但是任何志愿性质的协助都无法给，因为它这个量，而且它这个流动的速度很快，不可能会有根本上的助力。然后我想借现场这个概念，因为我意识到可能大家对国际新闻怎么说呢，国际新闻是一个就觉得现场是什么样的，可能是它很激烈啊，它很极端，很暴力啊，很污染，很不安全，很怎么说呢，就有那样的冲击感。可能是我觉得是可能因为我从新闻学院或者说听大家对新闻的那些概念，可能都会有这样的期待。但比方说你可能会觉得，或者说这是莫桑比克那个什么被查处，就是把这些因为这些事都是保护林区里面拿出来的木头，可能会觉得是会有当地惩处的情景啊，或者说这个是难民跳上卡车然后被警察停下来的情景啊，或者说另外的故事是就是另外一个是那个什么水库移民移出来的时候就会抹眼泪啊，都是怎样，就大概就可能会有一个这样的想象。但现场我个人觉得是有非常非常不一样多的东西在里面的。我可能在 slide 里面想说的就是说你看到可能是这样的，就是这个卡车已经在那边停了4-5年了，然后没有人来认领，当然不能认领就是说你犯罪了嘛，这些木头就陈列在那里。然后这个是我刚刚说那个什么车的，就是什么路马路的情况，他们不是在修路，他们是线下是没有办法，那边停了半小时，完全没有办法过去。这个是中国人在那边建的路，中国人建这个路，为了中国人，只有中国的那个投标才能建下来，因为中国的投标会便宜很多。然后就会你知道，你会希望刺激大家思考一下。那这些路中国建完之后，他会维护吗？不会。不，对。维护是当地。所以非洲人民到底对中国有什么样的情感？这个很复杂，对吗？对，就是很复杂。我就想说这个复杂的，我就想呈现这个复杂的事情。结果我以为去难民营看到顶多是难民嘛，结果我其实看到了很多这样，就是会可能比我想象的那种情景更进一步，可能我没有想象到会有这么冲突性这么强的东西。然后对，我想补充一下，算了。就待会我们要提到再说吧，我觉得已经超时了。我想说一下那个在现场，然后你在现场看到的是什么，或者说你想作为记者的话，你在现场怎么把握这个距离啊，怎么做一些沟通。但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们可以待会再聊一下。然后最后面一个 slide 是那个什么，我拿到几个那个问题，然后我想这几个问题是我一眼就能够回答出来，所以我就觉得哇，我赶紧把这几个问题回答了之后，我们待会可以多聊一下。我只会中文和英文，我不会说其他语言。我都会在当地找到当地的语言的帮助，然后其实我也很
很不好意思，我不会用其他语言，尤其我不会法语，这件事情真是，因为 我在那个什么法语师生，我不会法语，我的不会学的。那你的采访对象是英语母语吗？都是？不会不会，我采访对象应该都是母语，就太多。但是说实话，这可能语言上这件事情是说，比大家想象的要不那么重要一点。就是人当你在面对面交流的时候，更多的是说，他怎么样看到。就可能说，比方说我这么一下坐这里，他可能看到我第一印象说，哎呀，这是个亚洲人，然后是个女人，她又是个记者，然后怎样讲，他会有很多第一印象。然后，但是这些第一印象都是用，最一开始的一些沟通的方，一些你知道，你是否是真的是真心想要跟一个人聊天？那这个事情其实是可以跨越语言的。而甚至说有些人会问我说，你用二外就是英语都不是你的母语，我英语也不是那么的。就是完全不能跟母语相提并论，但你用英语做采访，做一些相对深入的采访的时候，你怎么去保证他的那个表达的东西？在这些，反正我个人的观点就是说，你语言可以很好，但你表达不出来；你也可以语言够用，但你表达出来。所以这个是有它的，但是当然了，如果会多一些语言，当然会很开心啊，尤其是。一些合用的，什么西班牙语啊、日语啊、法语啊、德语啊 ，anyway， 然后做报道最难，我觉得做报道对我个人而言比较难的是什么时候停下来，就是什么时候，在过程当中停下，就找一个停下来的借口。就是我觉得做记者和做学者和做游客可能有很大的区别，就是你可能做学者，你可以在一个地方待很久，所以你没有那么强的紧迫性，然后你可以对那个地方非常了解。但你可能不像做记者这样有这么大的 luxury， 我的 luxury 就是我可以在很多不一样的地方看到完全不一样的东西，然后从个人的角度，可能读者并不能感觉到我的这些跨度，但我自己的很大的获益就是我在这些跨度里面，但我又不能是一个游客的那种跨度，游客的跨度就不足够支撑我的工作，那我要在中间什么时候停下来就非常非常难的，就然后我又很焦虑，所以很难。在择业的话，应该还是会做记者。我非常想做艺术家，但是我然后最想去的下一个目的地，来纽约之前就是纽约啊，真的。我听到纽约太多太棒的事情，但是来纽约之后，我很想去 Mexico City， 我想去墨西哥城。我对那种爆炸式的那种城市很有好奇感，所以我很喜欢北京，我很喜欢纽约。Anyway， 所以这些是我的。简单的一点回答，我们可以多聊一些，然后这些是我的联络方式和我就职的机构。对啊，我们微木超市没事。还有四五分钟，我说一下我刚想说的不敢说的事情。因为我想说，因为我前两天碰到一个我在我硕士的时候修了一门对我来说蛮重要的一个政治哲学的一门课程，然后同课的那个女生，她用我们当时学的那个理论框架重新设立，就是她念完了一个 PhD， 她的 PhD 的理论框架是我们当时课上那个。然后我前两天在华盛顿刚好跟她见了面，然后她就问我说，这两年那个东西对我的职业有没有注意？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我就很 compact， 哇，你都用这个念了一个 PhD， 我一定要找一个可以说服你说其实对我也有用的一种方法，就是因为就哲学那种，你知道，去分析什么有什么没那种东西，怎么可能对做记者这件事情有帮助？但是，刚刚我在回答说什么时候很难的时候，说停下来难的时候，我就觉得其实是，你看到那么多东西，这些东西怎么办？就变成一盘散沙的时候，它到底在我的脑子里也没有起作用？它是否能够联系在一起？我觉得是。这个是很重要的，然后有一些非常理论的一些思考方法是能够帮我把人的因素、个人因素，像你刚刚说的那个社群的因素、工会的因素，然后不同的这个磁场的大小怎么样组合在这个社会系统里面，其实这些对我来说都是还蛮，我觉得我对在学这些，我是政治学出身，这些东西还对我有用啊。然后有用就在于，如果说我能够做一定程度的分析的话，尤其是在公共话题面前，那当我在跟同行在进行交流，他们说，哦，露露，你看到这个还非常有意思，非常有 reference 的，非常非常有意义。
可以我们可以讨论这件事情。那个时候可能会就会说，他可能不会很介意说，哎，露露你是不是中国记者，你是不是一个年轻的女记者，你是不是你知道你就是中文，然后你不是在这里，这些比较一眼看到的东西就可能会不那么重要一点。那这个可能不那么重要，我觉得对我自己的发展和我自己的那个想法还蛮重要的，所以我还蛮希望说这种现场，对现场的一些东西啊，就是在现场做一些报道啊，怎样 ？Anyway， 反正我只是非常非常年轻，只做了只一点点事情，对，国际新闻就在不停的波动。Anyway， 我不知道怎么去，好，就这样，就对对，所以很这些是好了，我没有要说的，我要说的都说完，大家有什么想问的？对，大家可以提问吗？对对，随便提随便提。不好意思，我其实蛮。太凶的一个人，您不好意思，这里啊，就是如果让你推荐三个或者两个中文的媒体的话，什么中文的媒体是比较可靠的，或者你觉得靠谱的信息源？财新啊，财新不错，财新真的不错。然后财新，端传媒，香港端传媒，大家应该有听说吗？香港的端传媒，啊，我知道，对对对，还有如果还有吗？再有，我觉得在我能力范围之内，我推荐这两个还蛮理直气壮的。我个人感觉就是，端传媒有一个非常鲜明的立场，就是评价的立场。我肯定无法评价端传媒的立场，这个离我，因为我以前我应该是给端做过一段时间的那个自由撰稿人，我觉得反正综合看端的报道，我这是我每天都会刷的中文媒体。对。你记得，我有一个叫我露露就好。露露。我有一个非洲的朋友，他告诉我说，中国现在在非洲的投资，私人的跟政府资助的，是所谓的新殖民主义，你怎么看？我觉得，怎么我真的多说几句啊，就是我这个题目我最开始想写给中文的媒体，那我想应该会就是对我来说也比较熟练一些，但我后来还是写给了英文的媒体，但整个接触的过程下来，就是你说的那个新殖民主义的，大家对这个其实非常含糊的一句结论，是很多是很 convinced， 就是觉得这就是这样，这个中国在非洲就是这样。那如果你再去看英文媒体对非洲的中国人的报道，就会发现几乎很少有能够跟中国人聊到天的记者在说中国人在当地的呈现。这有很多的问题，中国人可能不是很善于，不是很就不想跟你聊啊，就你一个就很难去拿到他们的一些 perspective。 那所以我觉得我当时非常想要说啊，我用英文的来写好了，就是想说因为我可能拿到一些 perspective， 我可能看到的是非常不一样的中国商人，他们的背景也不一样，他们的企图心也不一样，然后他们也有想做好事，想做更规范事情的人。那，我觉得你的非洲朋友说的那个评断是非常容易的一个评断，那更难的、更复杂的一些现象会更，就是我觉得我们还是希望更简单的 message， 对不对？特朗普的Twitter 就很简单啊，就我们都很喜欢简单的一句话，然后就盖棺定论。那如果说对新闻、对记者有什么企图的话，就是说这个每一句简单的定论后面，实在太多可以去发掘的。对。那当地媒体怎么去报道中国商人？当地媒体也不太一样，对，不会不是那么也不是一刀切的，当然那个比较。批评的也有很多，但也有非常欢迎他的一部分投资。那真的是这个是路啊，这真的是路。但是说实话，会用这个路的人也都是，就是这 again 不是一刀切。但是可能对于比方说你在跟相当于说当地的 middle class 去交流时，他们会觉得说，中国人实在太没有那个行业标准。那至少欧美公司有这个标准。说实话，可能我另外这篇文章另外一篇发在那个中外对话上面，我跟代表中国公司的一些其他的 stakeholder 在聊的时候，他们也会说，那为什么中国公司在欧美不会做这个程度的侵犯？那是因为欧美那些国家的
制度是完善的。Again， 就是可以想一下。对，就刚刚你讲了很多中国的那些商人，然后在非洲一些很不好的 practice， 但我想问，就是在你的经历当中，你有看到一些比较好的 practice， 或者是说有一些商人他会有一些 social responsibility 吗？不管是在 community level， 还是说这个整个的一个 regional level。有，我在文章里面也有提到，我觉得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我很希望能够去 highlight。有，肯定有。然后我其实，当你真的是在 again， 如果你是一个商人，就是不是买卖东西的那样的角色的时候，你可能就是对这个东西的本身这个行业怎样会有那么大的关心程度。但当你真的是在这个行业待了很久，然后真的很希望把这个行业，就是你希望继续持续的去做，你看到说其实那个莫桑比克的铃木，中国在那边铃木业有一个非常 high 的 peak， 大概在三四年前有个就很夸张很夸张的程度，然后后来一下子 drop 下来，是因为国内的整个红木的市场又有番调整。所以说当地我也遇到很多就是想借这个相当于市场不好的时候，我其实采访了当地做林业保护的部长，他也说现在国内现在中国的市场不是很好，我们是我们的机会，他可以重新去 clean 去打扫一下。那其实我也遇到有非常好的，不就是他至少有这个，他很希望说那我是不是可以把加工业往这边挪一下，培养足够的工人来做最基础的一些林业的process。其实那这样的话，其实相当于说他这些企图是好的，只不过说这些企图会比较难实现，基于他的投资的程度，基于他的那个技术的支持，基于当地社区对他的支持。我刚刚slide 里面有那个中菜园子的那家工厂，就是有这样的企图性，但他现在只有两个工人在那边，然后就是整一个他的 ambition 非常的好，但是不能达到那一点，因为他有一个企业家有点企业责任的那样的概念去推动这个项目，只不过这项目能不能推动就是还是有疑问的。对，但肯定有的，肯定有这样的，因为有些人在那边已经生活很久了，有些人在那边当地娶了老婆，已经安下来，就安家下来了，就是对他已经是希望是那个社区的一部分。有个问题是，你一般来说都怎么选择你要去 follow 这个路线？然后比如说你刚刚在法国的时候，你在那个地方就是会怎么会锁定哦，你肯定会跟这个交通路的这个感觉，然后怎么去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从你选的三个例子来说，都还挺负能量，就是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困扰，就是如果比如说自己感觉写了几个比较沉重的，跟其他商量怎么调整一下。比如说，我会写几篇艺术评论，综合一下。会，我非常喜欢当代艺术，所以我都会去。我觉得有的时候去看看当代艺术，因为比较容易，它会有一种非常怎么说比较极端的一些表达，就会觉得你就觉得做当个艺术家多好，你可以这么疯狂也无所谓，蛮好。对对对，我会去这么做。可不可以问一下大家有多少人是做媒体这一行的？不是特别多，那。对对对，所以可能会我因为你的问题，所以说如果很多做的媒体这行，我们可以更深入去聊一下那个怎么去选题啊，然后怎么去弄怎么说呢，就是其实这真是我觉得从我一个人的经历来说，肯定就是其实就是 by chance， 就是发生了什么，我身边发生了什么，我看到了什么，然后我是否有这个机会去pursue， 然后到最后面有什么结果。这没有，我说实话，我是一个非常没有什么规划的一个人，就没有什么职业规划和那个什么，所以就真的是发生了一个是一个负能量这件事情，就是怎么说呢，新闻嘛，对。我想接着刚才就女士的问题问一下，就虽然我也不是做媒体，但是我能看到你在每一个 case 里面真的是了解了多方的角度，也看到和经历了很多的事情。那么我想问的是，对记者的话，你在做这些报道，如何在保证公正客观性的同时，又能够强调的就是符合当地的一些规则，比如说政府可能对你要求哪些部分报道，或者是说碍于篇幅限制，你选择的角度会非常有限，就是你对这个问题是怎么处理的？做国际新闻还好，做国际新闻不会有太多的，就是
因为是发生在其他地方，就还好。然后肯定是对，我就是没办法，说实话，我这个很 personal 的是想法，说实话，我觉得要是可以不是说一个报道面对一个观众，就那就是直接那种跟观众对话的那种记者角色，如果可以更开一点就好了。就我也很希望这样，就很希望说，那可能我在写这个故事，并不是为了在那个特定的时间写给特定的读者的期待去看。我觉得可能也是因为我非常的还很青涩，然后很需要去调整写作的和报道的方法，有很多可以学的地方，然后会让我你说的那个点就会让我觉得有些我其实并没有，我可能并没有完全的 deliver 出来，那可能说或者说我在 deliver 的时候会面向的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观众的心态和他们的需求，那这里面又会产生其他的问题。对对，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不知道怎么解决，这个不好意思。我有两个问题，一个，你为什么会选择国际新闻记者这个行业？第二个是，你那么多年在经过，在经历那么多人的这种生活的颠沛流离和困顿的时候，有没有对你自己的这种世界观有什么样的冲击？对这个世界有什么样的一种新的看法？我觉得。有了，肯定会有冲击。有的时候真的是觉得，哇，你一觉醒来，在一个，因为你身边的那种非常直接的生态有那么强的变化，你可能一下飞到一个怎样，你知道，最穷的一下子在最富的地方的那种区别，那个什么直接的精神上的那个眼前的那种 confrontation 是很重的。然后对我的价值观，我觉得至少。怎么说呢？我说我很焦虑嘛，我就觉得我在做这些事情是不是会太奇怪，我完全没有联系，然后就会觉得我没有在成长。但 anyway， 到后来最近一段时间，我在想说，那是不是可以？其实他们有一些联系。我觉得可能是我慢慢去觉得，gender 性别这件事情和 immigration 移民这件事情会是我觉得比较能够扣得上我碰到的一些事情的这么一个主题。那我觉得其实，如果说就是去看不同的社会的一些情况，可能我觉得我会有一个觉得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年代会看到很多因移民而产生的一些东西，那其实可以用来有一个像一个镜头一样可以用来看不一样的对新闻或者新的政治生态。对，那个所以你就是去了非洲啊，发现这个新的就是移民的，就是在非洲工作的中国人以及当地人之间这种 dynamics， 你有没有兴趣就将来会或者你一起去看过那些从非洲到中国去的那些移民跟中国人在中国本土是怎么一种 dynamics？ 哇，这个时候就要推荐财新的一篇关于广州非人非人在广州的一篇报道了，回头我发给你啊。对对对，我非常很感兴趣，真的是。对，因为 again， 我觉得移民会是对我来说比较重要的一个牵扯的地方。对，不好意思。我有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前面那个女孩说，然后你说当地有一些人在非洲当地已经结婚生子成家了，我就比较好奇，在当地的中国人大多数是像以前的这种中国人，他就独自一个人漂洋过海，然后去赚钱，然后寄钱再给。老家的人，还是说他现在就是拖家带口过去？如果他在那边成家了，有下一代，他们对下一代的 expectation 是什么？就是他们会说，我们攒了足够的钱，也为中国去发展，还是说你就留在当地去建设这个国家？第二个问题就是，我的印象里好像西方的媒体对非洲就是非常的，就是这些 celebrity 会去非洲去帮他们盖房子啊。然后去跟当地的这些小孩们合照，然后去非常的做这些慈善。然后中国人呢，好像就像刚才那个男生说是新殖民主义，但是我认为客观上，葡萄牙殖民这里这么久，好像也没有给当地带来很大的发展。但是客观上，中国给当地带来的基础建设的发展，还有各方面的这种客观的发展，我觉得是有一定贡献的。所以当地的人是怎么去？
就是不是说很 general 的去对中国的一个概念，就是如果跟西方的人来比，他们是对哪一种人更加的 welcoming， 就是或者觉得对当地的贡献，他们会觉得西方的这种盖房子然后建学校是更加让他们觉得是一种真正的慈善，是一种帮助，是对他们的国家的一种建设，还是说中国的这种新殖民主义对他来说是有帮助。然后还有一个小问题，一关比较 personal 的，就是我觉得你刚才说你比较害羞，所以我想说你做这个是不是就是把你性格里除了害羞那一面比较喜欢冒险刺激的那一面会带出来，然后你见的越多是不是会觉得越想去那种更加刺激更加冒险的一面？我一个答，就是那个我遇到 again， 我遇到我这是一个案例，然后这个案例下面的那个我遇到的一个在当地娶了一个印度裔的女孩子的一个中国一个经理跟我说，中国姑娘不愿意去非洲，就她很难在非洲跑到中国。但是这只是一个例子，另外一个例子可以去看，我待会可以发给你，是世界说，其实我们有一段那个纪录片的一个系列，其中有个故事是关于是一个中国的女孩子，一个非常年纪轻十多岁吧，一个中学生跟随父母到了非洲之后，在非洲上课的时候一些情景，就是在跟非洲孩子一起上初高中的时候遇到一些情况，然后也还蛮复杂的一个故事，如果你去看那可能会看到一下中国社区在当地完全不一样的一些情况。至于当地人对中国以及对西方这种看法，就是怎么说呢？你很难，就 again， 这真是很难一句话说清楚，说他们就很清晰的看到这里面的差别和这里面的就是他们会很简单的说，你给我一块蛋糕，我很喜欢它；你又给了我一块砒霜，我就很讨厌，就没有那么容易的，不是说非黑即白分得那么清楚。他当然觉得很讨厌，因为他讨厌你，觉得大象都没有了，大象都死光了，他很讨厌你，他觉得好不容易我。莫桑比克刚刚发现了那个什么红宝石的矿藏，就是世界第二大还是怎样？哇，我发现这么矿藏，你就可以偷走了，就是你真的可以挖一下就走了，就一个书包袋你就把那个什么红宝石给拿走。你知道 ，again， 你过来建了路，建了城市基础设施建设，这些都看在眼里。然后，但是这里面又涉及到很多跟当地的那个政府的腐败连在一起，就是。他能够接触到的和他就是很难一句话就是说清楚他们的态度，就肯定有好的地方，也肯定有不好的地方，那肯定是就不好的地方肯定有各种原因在，并不是说就不能以你知道你可能说的那种 development aid， 就是发展的援助这一部分，那西方在非洲进行的发展援助的这一部分又是一个大学科，你应该可以去看到那个有好多非常好的书在说这个部分的问题，就 again 很难一句话说清楚。然后我自己的话，对吧，就也不会了。我其实说实话，我没有那么强的说，我一定要去什么去战场啊，或者是怎样。其实没有那么强，我只是 by chance 在我看到的事情里面会很想去做到那个 case， 我能够做到的情况是怎么样，不会那么。不好意思，刚刚这边。我有两个问题，就是说莫桑比克那个的话，你觉得会是大部分原因会是政府，就是你说的贫穷也好，就是两边的群体非常分开也好，你觉得会很大一部分是政府的原因吗？他们设置了一个太低的工资标准，或者是他们就是 charge 了中国的商人太多钱，所以他们不能。就是这些商人们，他们自己本来也要交很多的钱，所以他们并不能就是把很多时间放在提高工人的生活水平啊，还有基础建设上。然后还有第二个问题，就是我自己的感觉是，就是大部分的人可能就是比较会关注国内新闻，不管在哪个国家，就是超于就是外面发生的事情，就是人的本性的话。就所以作为媒体来说，尤其是新媒体，你们有就是我相信就肯定也有就是 track 各种方面的数据，就你们有一个之类的反馈说好，就读者比较关心哪些方面的问题，就是政府
当地为什么造成这样？哎，就是政治学理论这一块对腐败这件事情有非常深的非常好玩的研究。那其实腐败这件事情是不是那么绝对的说为什么会有腐败，然后腐败带来的效果带来的那个影响是什么？那可能有个我觉得蛮有意思的去看腐败这件事情，就是腐败最后面变成有点像腐败是一个 system， 那因为全方位的腐败它本身就变成了一个维系当地很多情况的一个 system， 尤其在一个行业里面，所以它就你知道就是真的是很难说这里做得不好和那里做得不好，每个人都很无辜哦，每个人都很无辜。我觉得这几个 case 里面最通的地方就是每个人都很无辜，就是难民也是这样，就是难民也很无辜，当地居民无辜死了，哇，那些那个什么司机更加无辜，你像那些卡车司机，因为那些难民要跳上去，那些难民会把就把你砸下来，然后把那个什么那些创伤，那些司机开着嘣一下，前面一辆那个木头插到你前面来，然后说你要停下来，然后难民要跳上来，就是你知道这个无辜的程度，就是当然那些那个移民都很无辜，所以。虽然大家都很无辜，这个世界还是很充满悲伤。然后对我觉得这也是为什么我觉得做国际新闻，为什么我跟大家在报名表里面提的那个问题，就是说你真的关心发生在就是完全跟你完全不相干的事情的。其实像大家刚刚提问，80%都在问中国人在非洲这件事情，好像还是因为还有一点点联系度嘛，对吧？那其实可能就是难民这件事情联系度会更远一点，因为很难想象自己一无所有的时候。但我可以提醒一下，就是对于比方说叙利亚难民，他从一个他可能是教授，是医生，是哲学家，是 whatever， 他也是一瞬间没有掉的，就可能有些事情看起来非常的遥远，但那个瞬间发生在怎样的人上面，那些人跟我们在现在做的这个人的距离有多远，其实是可以，我还是非常希望有更多人，当然出于个人利益，非常希望多一点人来看国际新闻。但是，对你说的没错，从我们的就是我们做这段时间来看，就是发生了不好的事情之后，有人就更多人在看，发生非常不好的事情之后，看的就更多。啊，不好意思，我能不能先问一下？一个跟着你刚才的问题，你说刚才是所有的人都很无辜，那就是你是 take 他们各自不同的立场。那我就想问你在写稿的时候，就是你是把他们这个不同，比如说像难民的问题，你是既写这个就是当地居民的想法立场，还是也写难民的想法立场，也写政府的想法立场，还是就是挑一部分，还是做一个 hybrid？ 然后在这背后，你们有没有一个比如说？进行你自己的一个价值判断，因为你自己的价值判断，你不能把他们所有的价值判断立场都给写进去，这个你是 impossible。还有第二个就是问题，那就是一个对于一个中国的一个读者，对这个事件的解读，它一定要放在一个整个的一个背景下，但这个背景又受的篇幅，那你如何做一个 balance， 就是保证他既知道一些背景，同时又能准确的传达你的意义。非常感谢你这么问，我觉得从你的问题，我今天跟朋友在聊天，在说，哎呀，做记者这行完全没有技术含量，然后但是你的问题觉得还是我们做记者这行还是有点技术含量，就因为里面还是有很多的，你知道，就还是有需要很多去考虑，然后怎样在很短的篇幅里面体现出必须的背景怎样，还是有点技术含量，对，所以还是我觉得还是就是套路，写的多了都还是有套路的，还是有技术含量的。至于价值观，这个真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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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ricky 的一件事情，尤其是难民这件事情，大家应该读了足够多难民的话题，而且我在做加来这件事情，我已经做难民的报道做蛮久了，然后我也就是其实那个时候吧，就是去年十一月发生的时候，最开始中国读者对难民的兴趣点是叙利亚难民危机，那个时候2015年忽然间难民这件事情重新出现在中国媒体，所以我做了一系列，我在那个地中海的岛上面的难民营去了，然后我在那个荷兰就比较发达地方的难民营，然后后来在那个加来难民营，中间又跟了很多政策，就会发现这个难民东西太难写了，就非常非常难写。我如果大家对加来这个 case 有兴趣的话，我非常推荐端传媒同期另外一个非常非常优秀的同行做的施小涵，他做的另外一篇报道，
他的方法是有点像您说的那样，把示威的东西和政策背景以及整个 context 就 hybrid 在一起，然后读下来就非常非常非常优秀的一篇特写。那我其实在看完，其实我在写文章的时候，他那篇已经发出来了，然后在想说，我如果可以有一点点注意的话，那我是不是可以完全换一种方法来写？所以我写的时候是，我没有太多的去写难民这个背景，就是这个话题，我的读者已经就不想看，也没有了，就是看起来看的时候会有很多事先的判断，所以我写的是我写了很多细节，非常非常多的细节，然后就各种难民的细节，那从比方说那个卡车司机的细节，然后或者从说不同状态下的难民的细节，哎，或者说他们的就然后然后把那些重大的背景放在最后面，我也不知道这个效果都最后面怎么样，你可以去读一读评判一下。我觉得的确是，我觉得做记者你在前面做的那么多东西到最后面呈现的那个东西能不能达到要求，是不是一个值得你觉得 OK 的作品，这个对我来说实在是太大的一个考验了，然后我觉得我非常非常没有底气。对，我想问一下，就是莫桑比克这个地方，它作为一个物质生活如此匮乏的一个地方，它在他们的精神层面上有没有一个引领或指引它的一些文化或宗教类的东西？因为我知道它是之前被葡萄牙殖民，然后又加入过英联邦，然后他还当过授予国家，然后现在又被中国在经济上这种强势的介入，所以我现在他们现在的这些当地的普通的老百姓，他们在精神层面上是有一个什么样的共性的东西在？共性很难说，但我可以给你几个 case。我在当地职场碰到了当地的一个做当代戏剧的导演，然后我还去了一个城市的一个角落里面，走进去这样一大批人在跳舞，在排练舞蹈，然后是会晚上会有 performance， 然后会有一个他每个城市都会有个文化中心之类的地方，然后我在村庄里面最高兴的，大家最高兴的时候，就是我把那个车里的音箱开大，在把歌放出来的时候，所有人都在跳舞。所以，然后我还碰到了当地对有一些宗教的一些仪式，就是他不是就是哎，对，我觉得这个你点到很好的问题，就是说当你在想象一个国度的时候，你可能会有一些掠影，但有的时候可能很有注意的一点就是你要想象每一个社会都跟你自己在那个社会是很像很像的，它就是如此的丰富，它就是如此的有活力，它就是如此的什么都有，并不是说非常极度贫穷和极度富裕的，它当然就是贫穷和富裕之间的东西，但它人的生活的情景你这里有多丰富它那里就有多丰富。你刚有对哦，我是想问一下，就是作为一个中文媒体的记者，然后去做世界国际新闻的报道，你觉得在就是报道的时候 access 上有什么 challenge？ 有啊，太有了，好难啊！最难就是我觉得一方面我们刚谈难说跟中文读者跟读者去讲发生在其他地方非常难的陌生的事情。这就是一个非常强的一个现实。那我还需要面对另外一个现实，就是说我为什么要跟你聊啊？为什么把我的 source 我的 information 告诉你一个面向中文读者的媒体？就是因为我不仅仅在就是非洲这样的国家，或者因为他们其实相对还相对容易一点，我也在欧美这样欧洲很多国家去做采访。那我的读者对来说没有任何意义，就是中文他就是。对，所以我的问题就是说，中文媒体在就是国际新闻的这个方面有没有到底有什么话语权？我能不能结合我刚刚在最后面提的那一点，当你的确是得出一定的，就是你在一线才能看到的东西，比方说我去跟了那个我去奥地利的总统大选，奥地利总统大选在整一个选举图谱里光谱里面是非常非常不重要的，就奥地利的总统一点权力都没有但是因为我去的那个时候是因为他是
特朗普选举上来之后，接下来一个选举，然后他的两个选举候选人，一个是新纳粹政党的一个候选人，另外一个是绿党的前绿党的一个首相，其实对我来说我觉得是很有象征意义。然后我到了之后会，我真的看到了一些东西，然后我提炼出来那些东西，我再抛回去跟我同行的时候，我就说，哇，你竟然会去奥地利有什么好说的？然后听完之后就说，哦，你还看到一些东西，比方说就是说，比方说我看到说左派的领导人可能在捡起右翼的极右翼的一些话语方法来笼络他们的选民，那其实你接下来在荷兰前两天荷兰大选也是非常明确的看到，那我就会觉得哇，我早就看到了，就这，我不知道这个会有什么长远的影响，可能无法，绝对无法改变大局，但是至少在作为一个记者，在积累上面的，在你看到和你去分析，你在结合各种不一样的情景上面的底气，我是非常希望这样底气慢慢加起来，然后我有很多优秀同行也在做这样的事情的话，也许。我不是冲着风险去的，就我不是说我一定要去最危险的地方，然后怎样就是让血脉崩张，然后怎样，我不是那种类型，我做不到，我有的时候我会非常非常怕，就是我在丛林，第一次去了之后，就从丛林出来的时候就有，几个人过来哦，就要抓我，然后要威胁说我有刀，我砍你的手，你要把那什么摄像机给我，要把相机给我，这样就是我还是很怕的，然后我也不会，我真的不会冒险，尤其这里镜头，我的父母也在看，我不会冒险的，我绝对不会冒险的，因为对，尤其是当你可以拆掉，安心讲，就是你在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自己旅行过或怎样，就有一些基础的自保的你不要，但我觉得当你不去找风险的时候。风险不会，就是 common sense， 然后我一般不会自己一个人深入到我完全没有掌控的地方，我身边肯定会有人的，就是有的时候也很幸运，比方说在莫桑比克我有个非常优秀的当地的一个 fixer 在帮我，然后他也是记者，他很了解当地的情况，所以然后他又是个彪形的大汉，所以就是整个下来就我们的互补很强，因为我很容易，我是属于那种觉得就我跟我聊聊天还不会有特别强的那个紧迫感那种，然后他又是比较有安全，所以这样组合起来会比较好。对，所以就是，肯定是不建议，绝对不会去找危险，其实还好啦，没有特别危险。就是我想问一下，因为你在非洲就看到他们生活那个境况嘛，然后你刚刚也提到有很多志愿者去帮助难民啊之类的。就因为我自己很关注那个，就是中国的志愿者在非洲做援助事情，包括国际社会援助事情，但是我就觉得，其实中国人对于去非洲去做志愿者的这样一个援助的意识是非常薄弱的，包括整个这个社会的志愿的这种服务的这种意识就非常薄弱。所以我想问一下，在你写文章的时候，你有没有想，就是说你的文章要传递出一个这样的信息，或者是说，比如说给到一些像基金会啊，或者是说一些这样的志愿者义工的组织，比如像 Oxfam。但 Oxfam 有中国的这种分布嘛，就类似这样的组织去给他们传递这样的信息，然后就让更多的人加入到这个在非洲去志愿的这个过程当中。说实话我还是非常知道 activist journalism 和 journalism 之间的区别，因为本身我做过 NGO 方面的工作，我做 advocacy 方面的工作，那其实在现阶段我对自己的要求还是比较差，在 professional journalism 上面，就我没有把我的角色定义在 activist journalism 那边，就是所以我想我不会特别的去强调这一个信息，因为其实说实话 again 就是我的作品是一个 story， 然后整个社会有那么多的 story 去组合成大家去怎么理解，所以只能做一小部分的工作，就是
不好意思，我有一点点加一个问题，不好意思，就是因为我觉得中国人，尤其跑国际新闻的时候，中国人的身份其实是一个，就是有好的地方，也有能有一点小包袱的地方。就是我想问，我比较好奇，你会潜意识里，比如说你在挖一个新闻的时候，比如说在非洲看到中国人，你可能挖到一些可能负面的东西，但你潜意识里会不会有一种 defend 的心理，就觉得是中国人，我希望还能再挖掘到一些好一点的东西。就稍微 balance 一些，这样子出来。我觉得我还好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有点，我有种，我觉得我个人还好哎，我不会有那么强的，对，不会那样，我还好，我觉得我是属于那种，就我是属于那种比较不会那么就感情不是那么强烈的人，所以就不会那么，对我还好。是，另外有一个问题就是，你有没有想过做一个更 in depth 的一些报道？比如说，因为国外有很多记者，其实他们专注于一个，一定会写，比如一本书这样子，很 investigative 的这种的形式，你会想，比如说单独采访？想，非常想，非常想，有机会的想，很难了，对，有很难的机会，不好意思。好，我想问一下，你在莫桑比克接触的在非洲的中国商人的一个比较典型的画像是什么？比如说，他在国内是来自什么样的阶层？比如说。可能90年代逃到第一桶金之后，想要去非洲更大的发展，或者是，一无所有，觉得没有什么阶层上升的希望，然后赶快跑非洲去看有没有什么机会，以及比如说像你刚才提到那个，想要在非洲想要成为上等人那个，他在非洲是真的有社会地位的那种所谓上等人吗？还是比如说他只是有一些雇佣了一些佣人，然后他感觉自己那种小富即安，还是说他比如说在当地？有类似于什么政协委员啊或者之类的，这种能够有一些政治地位这种，他真正在当地融入了当地治理结构当中的上层阶层，就是整体他们的在国内和到了非洲之后的这个社会经济的形象是什么？你刚刚说那两类中国人更多是后一类，就是我觉得就 again 就我接触到的样本非常非常的少。就我一定要强调这件事情，所以不能，一定要有 context 在里面，更多是有很多家庭，就是一个村落里面，或者一个地区，就大家知道谁在什么地方工作，可以再过去，再次过去，有很多这样的情况。然后，的确是中国，当你有一定的资本，你在有一定的金钱的时候，你在一个相对落后的社会是可以拿到很强的特权的。那其实这一部分说实话真的非常像在读很多那个殖民时期的一些英国的小说，或者英国在印度啊，英国在这样你会读到很多相似的地方，但 again 这是非常粗浅的一些我接触到是很表象的一个东西。刚刚是不是有那个你觉得从你看到很多的年轻的义工还有现在难民的情况，你觉得法国会独立吗？天哪，对啊，乐鹏要来了，朋友们，对，我接下来就要回去做法国大学。如果我不，第一，我真的不觉得乐鹏会有机会，千万不要回来打我脸。第二。即便他有这个机会能够上台，那整一个大家也不会看到一个崩离的那种状态，你知道？我觉得欧盟不会发生那种啪的一下，它会变得非常，它会非常慢的有一些转型，然后看到欧盟的一些非常慢的变得没有现在这么强大的一些东西在，我不觉得会有 Brexit 那样的 moment， 对。你现在追求抱什么样的东西？这是个好问题。我现在，我也不知道。我现在觉得，有的时候，你用什么去刺激人的，刺激你想刺激的人去想一些问题的时候，有非常不一样的方法。即便是从记者这个行业来说，你可以做一些，比方说一些从社区层面的一些非常非常接地气的人的故事，你也可以去，可能会说，我，
比方我前段时间跟那个就是采访的那个齐泽克，就那个哲学家，就是斯洛文尼亚一个非常非常有争议但是又很蛮厉害的一个哲学家，我大概跟他聊了一个多小时是吗，但我觉得我们聊了很多不一样的东西。我发现后来其实那个聊天的办法，就是采访的办法，因为聊了很多可以去刺激你思考的地方，我觉得他也是有很强的助力。所以我觉得可能我很希望的是说，是不是可以结合不一样的报道方法来帮助我在看世界有不一样的方法，那这样我也用不一样的表达手法把东西推出来。所以我可能会，我也不知道，刺激那些对看世界的问题，看世界的时候观点很强的人重新去考虑的话，如果我能做到那一些就很好了。对，我会希望有那样的报道。大家还有问题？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回答的特别奇怪。还想问一下，就是像世界说这个媒体，它的读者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形象？比如说是一线城市的年轻人或者那种中产，还是比如说就是会去在中国会去关注很关注国际新闻的，就从你们生产者的角度来看，对你们的消费者的了解到底是就是他们是一个什么样的，就什么样的人最在关心就是你所报道的这些。我也想知道，说实话，其实说实话不是那么绝对，就想象中你觉得可能是城市里面的年轻人或者说怎样会多一些，但也有很多初中生、高中生，也有很多完全不在我们想象中的大城市里面，就是真的是就比我想象就 again 比我想象的复杂多了。我觉得就是很特定的一些人嘛，那可能也有一些是非常强的 again 非常强的意识形态的一些读者也会有，就真的不一样。然后也会有相对更老一辈的父母辈的也会有很多，就还蛮比我想象的要复杂一点。刚刚听你提到，就是你对语言还有 gender 方面比较有兴趣，能不能在性gender 方面你有什么自己的选题比较有兴趣想做？我还蛮想看一下那个性别的讨论在美国现在会怎么样，会不会有一些变化，就是在基于川普在竞选期间的关于女性的一些话语，那他的角色会给这个国家在讨论gender的时候会有一些变化，我也不知道，我还蛮好奇这件事情。对对对。行，那咱们差不多吧。咱们时间差不多了，对。对。然后非常非常感谢明慧，然后我这里准备一个小的纪念品，我们做广告的杯子。啊，谢谢，不好意思。对。谢谢哇，谢谢大家来哦。